我们生活在一个美丽的世界，蓝天白云，绿水青山。但是这个世界也并不全是美好，我们的身边也常常会存在一些安全的隐患。要想远离危险，必须先要懂得安全。让我们来共同学习儿童安全常识。平平安安看演出。吃完晚餐，平平安安坐在沙发上看电视。各位观众，今天下午市体育场里座无虚席，人们争相观看今年全市篮球联赛的总决赛。比赛进行得异常精彩激烈，现场不时传出观众们的喝彩声。但是比赛散场时，由于人群过于拥挤，保安人员现场疏散不力，造成很多人被挤伤踩伤。本台记者在这里提醒广大市民，今后观看比赛时一定注意安全，避免意外伤亡。今日新闻的主持人正在报道一则新闻。只见电视画面上有几个警察叔叔正在指挥，现场一片狼藉，还有几个人受伤了，正痛苦地呻吟着，被紧急抬进救护车里。平平目不转睛地盯着电视说，太可怕了，这么多人受伤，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呢？他表示不解。安安也歪着脑袋说，哥哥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为什么有人受伤呢？这时爸爸也吃完了饭，来到客厅里坐下。听到他们两个人的话后，他认真地说，这些人都是因为拥挤受伤的，观看球赛的人很多，散场后那些人都急着出去，谁也不肯谦让一下，结果大家都挤在一起，一个人摔倒了，后面的人来不及躲开都跟着摔倒了，最后就造成了这样的伤害。如果散场后每个人都自觉排成队，有秩序地走出来，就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了。平平听了爸爸的话，点了点头说，原来是这样呀，爸爸，怪不得每次下课或放学的时候老师告诉我们不要拥挤排着队出去，原来都是为了我们的安全考虑呀。安安也说，是啊，我们老师还说，去商场买东西，去电影院看电影，凡是公共场合人多的地方不要拥挤，都要遵守秩序，原来也是为了我们的安全哟。你们真聪明。爸爸笑着拍了拍安安的脑袋。对了，明天周末下午爸爸带你们去电影院看哆啦 A 梦，好不好？平平安安两个人拍手称好。第二天下午，爸爸带着平平和安安来到电影院门前，人真多，很多小朋友由爸爸妈妈陪着，纷纷向电影院里涌入。爸爸牵着安安的小手走在后面，平平走在前面，心里有些着急，生怕电影开演了错过精彩的情节，一个劲儿地往人群里钻。爸爸有点生气了，赶紧拉住平平的手，把他拽到身边，大声说，你忘了昨天的新闻报道了吗？你看人这么多，怎么还要往里面挤？要乖乖地排队进去，
平平不好意思地吐了吐舌头，说：爸爸，对不起，刚才太着急给忘了。说吧，乖乖地跟在爸爸后面排着队入场。进入电影院，里面一片漆黑，走起路来深一脚浅一脚的，一不小心就可能会摔倒。爸爸提醒他们要小心，安安怕黑，紧紧地挨着爸爸，小心地往前走。而平平满不在乎，大步地向前走，结果没看清面前的台阶，一下子摔倒了。哎呀，怎么这么黑呢？他揉了揉摔疼的地方，站了起来。突然，眼前出现一道亮光。平平安安一看，原来爸爸手中不知何时拿了一个手电筒。爸爸，哪儿来的手电筒？安安不禁问道。出门的时候我就带上了，剧场一般都比较黑，带个手电筒很有用，可以帮助我们找到座位，如果剧场停电还可以照明寻找出口。爸爸说。爸爸想得真周到，平平称赞地说。那当然了，要不怎么做你们的爸爸呢？爸爸笑着说。有了手电筒的帮助，他们不费吹灰之力就找到了座位。坐下之后，爸爸又指着两边的小门对平平安安说：你们看，那是安全出口，以后无论到哪里看演出或比赛，都不要拥挤，要有秩序地排队进出，并且要留心安全出口在哪里。这样，一旦发生紧急情况，你们就不会像无头苍蝇那样乱闯乱撞。记住了吗？爸爸，记住了。平平安安回答说。大约一个半小时后，电影演完了，平平安安排着队，跟着爸爸慢慢地走出了电影院，边走边高兴地聊着电影情节。其实爸爸对哆啦 A 梦之类的动画片根本不感兴趣，今天主要就是想带平平安安来熟悉一下电影院的环境，教他们一些看演出的安全常识。爸爸真是用心良苦呢。安全小贴士：看电影、表演和球赛时，人通常很多，这时候小朋友可要十分小心了。在入场的时候要排队，散场后不要拥挤，有秩序地进出，以免挤上人。并且小朋友要记住，进场后要先观察一下电影院、剧场、体育馆的安全出口在哪里，记在心里，以便发生紧急情况时可以安全疏散。夜间去看演出，最好带手电筒，万一剧场停电，自己可以照明寻找安全出口。除此之外，看演出的时候，小朋友要做个文明的观众，在场内不要乱扔东西，以免误伤他人。